有把它干完吗？我这个不行。第一杯，第一杯闻看看，要干掉吗？可以啊，看你要不要，敢不敢我？先一点点。有点麦茶汁。我都是什么红茶，红枣汁吗？好甜哦，就是那个全糖红茶，因为我都喝糖，对，那不难喝，就它有一个，它跟别的红茶喝起来有一个不一样的味道。怎么讲？它有点古早味红茶再加浓版，但蛮好喝的，我不排斥。有硬味。会太甜吗？不会，它就是应该算一种普洱茶吗？你知道它是普通的红茶而已啊，经典的红茶，红茶唯一的红茶，就会比较就是偏甜一点吧，偏甜一点。就跟台湾的茶类有一点不一样。太甜了，里面有点喝起来有点像仙草茶的味道。你要干完吗？可以耶，行。那分数你给几分？8分。应该7分6分。柳橙汁对不对？柳橙汁不是，我觉得这个是维他命。很像感冒的那种糖浆。特殊口味，这味道好难说，这味道好难说是什么味道，就很难形容。对，很难形容这个味道。它一开始喝起来怪，就是也不算怪怪，就是有点甜呢，然后会有点让喉咙涩涩的感觉。一开始会很酸很甜那种感觉，后面会比较好。橘子汽水，但没有气。很可怕，看得出来。越喝就是后面喝的感觉是酸酸的，然后有一个类似水果的味道吗？这个是什么？它是算姜汁，对，姜汁，姜汁，真的是真的那个姜，给过吗？还可以，还行我给7分。那有没有我不敢喝？我这个给5分吧。 5分。这个嘞，这个好喝哎，这个我喜欢。雪碧不是雪碧，这应该是雪碧。气泡水，气泡水不是不一样。气泡水，不是雪碧。雪碧。我不行哎。这是一个水果吗？甜甜咸咸的，怪怪的。这个是什么啊？好熟悉的味道哦。哈密瓜。我跟你说，我很常喝饮料。等一下，我很常喝饮料，所以我对饮料很敏感。饮料王。对，我是饮料王。手摇鬼。对，很像水，但是它又很像荔枝，喝起来没有什么气的感觉，不知道为什么会有气泡这样。来，先跟你说，这个是我们在印尼平常就是火气的时候我们会喝，它其实有经典的口味，可是我们今天买的是哈密瓜的味道。哦，哈密瓜口味，这个不给过。3分8分吧。 6分，因为它味道也不会很强烈，然后就是淡淡的，然后好像加哈密瓜这样的味道而。且它很顺口啊，就像开水一样。对对对对，是不是像是柳橙汁嘛？啊，先喝看再来一次柳橙汁。喝呢，来，就是最后为什么又是这种怪怪的颜色？这我绝对有喝过。你什么都有喝过，应该输了台湾的美丽果。你会觉得很甜吗？还是还好？我觉得还好，我觉得我可以接受。如果加冰块很干，啊，对，是不是？几分？我嘛9分。哇，刚完哦。 9.9分。也是5分。那你最喜欢哪一个？这个啊这个。那最讨厌是？哈密瓜。那你觉得就是从第一杯到最后一杯，你最爱哪一杯？这回最后一杯。那最不喜欢哪一杯？姜汁来，姜汁。姜汁有点可